衣服齐齐，木兰当午之，不闻其主身，唯闻女叹息。问女何所思？问女何所忆？你有所思，你有所忆。昨夜将军帖，可汗带点兵。真是时而振，振主也，振振有言明。哀也无道耳。木兰目者凶，愿为神马，从此替夜征。锦绣，我要展开祖先纺织的丝绸，在960万平方公里绣上我的母语，我的祖国。我要用银白的丝线绣上我的母亲河，用她分配的乳汁养育世世代代的儿女。